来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啊，怎么训练它上手啊。这个鸟今天是我手养，就放在手上面养的，第3天了啊。它可以来，我们现在训练它上手啊。它饿的时候我们叫它，你看，来过来，它有点不过来啊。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做嘞？刚开始的时候我们手放在它的腹部啊，让它站在我们手上面，它来这样子啊，上手。上来呀！你看，这样子它就成功站上来了啊，是不是？成功站上来了，是不是？站上来以后，我们就给它吃的啊。来，看到没有？站上来以后，我们就奖励它吃的啊。看到没有？站上来以后，我们就给它奖励啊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它放回去，来上去。上去，上去，它就不上去了啊！上去啊！吃完我们把它放回去啊，这样反复训练啊，它就上手，然后又回笼啊。反复这样训练啊，它就上手也会回笼啊。然后后面我们就给它做点饲料啊。现在后面我们就给它做点饲料，我们就给它调点饲料，你们看一下饲料是怎么调的啊。来，现在我们给20多天的小八哥配点饲料啊！来，我们先去掰一个大蒜啊，先掰一个大蒜，搞一半啊，搞一半就好了啊，不要搞多啊，搞一半，然后把它拍碎啊，暴力一点啊，拍碎一点啊，拍碎一点，这样子大蒜汁更容易出来啊。拍碎一点啊，放在水里面，放在水里面给它浸泡一会啊，泡个1个小时啊，泡1个小时左右啊，2个小时也没事啊。好了啊，1个小时到了啊，然后我们把小鸡饲料放里面，小鸡饲料放里面，然后再加一点的，就是大鸟吃的这个饲料啊，放里面，少放一点啊，主要是小鸡饲料啊，小鸡饲料有营养。然后我们就加上这个刚才泡好的大蒜水啊，这样子加进去啊，加进去，然后搅拌一下啊，搅拌一下，不要太干啊，因为前期的话小鸟它不喝。因为前期的话小鸟它不喝啊，这样子就湿哒哒的啊，给它浸泡一会。因为我这个有颗粒鸟，水还是少了一点，再放一点啊。好，再放一点，一定要湿啊，不能太干啊，太干的话你那个鸟吃起来会甩食的。而且这个饲料你们一定要搞干净，饲料里面不要有那个，因为我们好多人用那个木屑给它做我的窝啊，是不是？这个饲料里面不要有木屑啊。有木屑的话也不好的啊，它吃了会甩食的，啊，这样子啊，等一下我们就给它浸泡一会儿，因为这个颗粒鸟没有化开，给它浸泡一会，我们等一下喂它啊，就这样就可以喂了啊。来，我们饲料现在泡好了啊，我给你们看一下啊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干湿的程度啊，你看，一定要看到，你看到没有？都看到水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饲料上面看到水一样的啊，你先给它吃啊。太干了，这样还干了啊！你看到没有？我这个饲料上面都能看到水，看到没有？你们有没有看清楚？来，你们太干了吃也不行了啊！来，张嘴，看到没有？这样就干了一点啊，只能吃不能干了，不能再干了。再干的话，因为幼鸟它不喝水，不是它不喝水，它暂时还不知道喝水，它就吃一口啊。